部鼾声超大，速离7倍速。这名鼾声很大的男子黄文宏入基隆，住花莲的分居妻子如何形容他的鼾声呢？说我从这边打呼可以影响到花莲，那国军都不用买武器，派我一个人就可以对付阿彪吗？他的太太罗碧慧因为他打鼾太大声，跟他打离婚官司。黄太太跟法官抱怨，老公的鼾声大到常人已无法忍受，在20平空间内都可听到。她因此经常失眠，婚后没多久就分房睡。老公还有自残行为，曾经撞墙、血溅电脑。老公否认指控，还拿出2次打鼾手术证明，但仍无法治愈。法官认为，老公有高度意愿解决鼾声问题，且打鼾不算不治之绝症2级。老婆可以戴耳塞或放音乐，降低鼾声的影响。而老婆也拿不出老公自残的证据。最高法院昨天驳回老婆的离婚诉求，全案定谳。打鼾是因为睡觉时全身肌肉放松，舌头及咽喉肌肉松弛，导致上呼吸道塌陷变窄，使气流速度变快，摩擦震动软组织，产生鼾声，可能是肥胖或敏性鼻炎等造成，可以侧睡或手术改善。动新闻综合报道。